要给敬畏他的人得享属天的平安。我们要开始之前，先为自己来祷告，求神的灵就在我们当中来运行，帮助我们更专心、更真诚的来敬拜他。下重担，就是要来到你的面前，单单的来寻求你，单单的来敬拜你。主啊，你的爱何等的甘甜，因而我们要到你的面前来支取这样的爱跟能力。主啊，你是信实公义的主。主啊，当我们愿意寻求你的时候，你就愿意让我们来寻见你。主啊，谢谢你何等的恩典，呼召我们成为你的儿女。主啊，我们今天来到这里，就是为了来敬拜你，用祷告来到你的面前来寻求你。主啊，求你用你的安慰，用你的智慧来帮助我们，使我们在当中来经历跟神同在的美好。主啊，我们将以下的时间交托在你的手里，我们愿意用诗歌来赞美你，用祷告来亲近你。谢谢主与我们同在，也帮助我们在我心颂扬的诗歌当中安慰鼓励我们。我们这样祷告感谢，是奉靠主耶稣你的名来求，阿们。我们一起来唱这首诗歌。放下一切重担，来到主的脚前，单单寻求敬拜你，爱慕你，你的爱何等甘甜，你的信实不改变，你的膀臂围绕我，扶持我。心渴慕，我心渴慕你怀抱，我灵渴慕你同在，在我怀中敬拜你，爱慕你。我心渴慕你怀抱，我灵渴慕你同在，在你怀中我得着安息。我们一起来读诗篇33篇20节到22节，神的话语来帮助我们。我们一起来念：我们的心向来等候耶和华，他是我们的帮助，我们的盾牌，我们的心必靠他欢喜，因为我们向来依靠他的圣名。耶和华，求你照着我们所仰望你的，向我们施行慈爱。阿们。照着我们所仰望他的，神要向我们施行慈爱。第二段经文，我们继续来看历代志下的，我们一起来读。这称为我名下的子民，若是自卑祷告，寻求我的面，转离他们的恶行，我必从天上垂听，赦免他们的罪，医治他们的地。我必睁眼看，侧耳听，在此处所献的祷告。弟兄姊妹，你相信你的祷告神要垂听吗？神要成就吗？阿们。如果是的话，我们一起来祷告。我们先来为自己祷告，我们用5重祝福来为自己的生命祷告。第一个，为你自己的灵命更成长祷告；第二个，为你自己的身体健康祷告。我们在繁忙的工作当中，我们需要健康的身体，因为我们要跟神求健康的身体。第三，为着你内在的生命强壮祷告。第四，为着你的工作或是在教会的服事来献上祷告。靠我们自己软弱，靠神得力量。所以我们要宣告，在当中神来祝福我们。第5项，为你自己的人际关系祷告。好，我们一起开口，为这5项，为你自己来祷告。是的，天父，赞美你，我们要来你面前来寻求你。主啊，你是我们的主。
信心给那些软弱病痛的，你知道的，你身边的，或是你的家人，你为他祷告，特别要为信主的家人来祷告，还有教会当中没信主的，求主垂听我们的祷告，求主来为我们开路，我们一起祷告。天父，感谢你是医治的主，你是蛮有能力的主。我们要将病痛跟软弱中的肢体献上祷告，求主来帮助我们，求主帮助我们，让这些弟兄姊妹在这里积极的时候，渴望他们的心能够重新站立家人的脚。我们为着未信的家人献上祷告，求主来恩待他们，怜悯他们，医治他们，使他们的心得到刚强。接下来我们要为着全世界的新冠疫情来祷告，特别在台湾我们所居住的这个国家里面，求主帮助我们，让我们的国家，让我们的百姓在这个疫情当中依然坚定信心，相信主掌权，也让百姓的生活跟经济能够恢复正常的轨道。特别在新学期的时候，疫情不断，恳求天父赐下恩典医治，看顾各地的学生的平安，让他们免于感染的危险，也特别帮助在疫情当中的弟兄姊妹，使他们在疫情当中工作、经济、健康、心灵各样的层面都受到主的保守。我们一起开口，主天父，我们感谢赞美你，是当前的主是恩待台湾的主，在疫情的过程当中，谢谢主，谢谢感谢帮助，谢谢主的教会的政治的主的降临，台湾的疫情早日受到控制，开上祷告，求天父掌权，求主看问题，搅扰台湾的健康这样的话语的保守，也为着产生在健康当中健康祷告，值得主我们保守我们，谢谢主。接下来我们要为着第六项教会，我们为着教会来祷告。一个教会合一的教会是非常蒙福的，因而我们要为着我们的教会合一敬虔祷告。每一个人合一敬虔，我们的教会就会兴盛。特别为着我们2位的牧者，还有我们的传道真传道，还有我们的牧区区长、小组长、主日学的校长、老师，各个团队合一服侍荣耀主的教会来祷告。第二个，为着我们弟兄姊妹在属灵生命上更追求为主传福音。第三，非常重要的，我们下个礼拜就各个幸福小组开跑，在周报里面有好几个幸福小组。如果你愿意跟主说，我要成为你的同工，我要成为传福音的人，你就去报名吧。求主也感动更多的被打开的他的心，就来跟随主，享受主恩典的美好。我们一起来祷告。是的，天父，为我们教会的合一来祷告。求你来带领真传道，在教会的牧者，求你赐下力量给他。现在天父，为我们的长老，为我们的牧长、区长来祷告，为我们的小组来祷告。求你来降临你的灵，带领我们前方的道路。让这个两教会，这个合一的教会，这个荣耀主义的教会，这个传福音的教会。接下来我们要为着今天所有同工2堂的服事献上祷告。站在门口指挥交通的，或是各个位置的，都是神的仆人。神的仆人要我们为他祷告，让他们在服事当中能够蛮有喜乐，蛮有能力在当中。我们一起为着我们所有的同工来献上祷告。天父，感谢你也生下这个合一谦卑。在我们的教会当中，好像我们教会成为一个神喜爱的教会，被神使用的会教会，教会以外，让我们有更多的谦卑。
讲的，都是从神而来的。我们每一个人的心就被敞开，我们一起为他祷告。天父，我们在你面前向你献上感谢祷告。主你带领瑞平传道，在今天2场，在今天的国语堂信息的部分，求你能高他的，求你带领他的，求你的圣灵来引导他，赐给他那属灵的口才。亲爱的天父，最后我们要用这个宣告文来祷告，我们请起立，我们一起用宣告文来为我们的教会，为你自己祷告，请起立，请举起你的手，不管左手右手都可以，我们到主的面前来宣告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宣告，主耶稣的宝血遮盖在富强教会及所有会友、亲人、产业，在疫情不安的年代，灾害天使视为保护我们、看顾我们，让我们免于灾害。奉主耶稣基督的名宣告，圣灵时时引导富强教会，乘坐合一、彼此相爱的教会，谦卑领受主的教导，同心祷告，堵住破口，不容许撒旦在我们教会有任何攻击与破坏的机会。奉主耶稣基督的名宣告，将属天的喜乐、平安、健康赏赐给凡属富强教会的弟兄姐妹，引导我们热爱敬拜，渴慕真理，热心服事，为主传福音，成为喜悦荣耀的器皿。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们。我心和睦，我心颂扬，我心渴慕你怀抱，我灵渴慕你同在，单单寻求敬拜你，爱慕你。
正在掌权，你不仅掌权在我们的教会，也掌权在我们每一个人的生命当中。主啊，我们相信，就算在洪水泛滥之时，你仍然掌权；在四面受敌的时候，你仍然掌权；在得时不得时的时候，你仍然掌权。主啊，我们向你献上满心的赞美，也献上满心的感谢，因为你配得我们一切的赞美，因为你就是那位坐在宝座上的圣洁羔羊。主啊，我们将一切的荣耀颂赞都归给你，因为你配得所有的尊崇，所有的赞美。主啊，我们向你献上满心的感谢，也将我们早上的敬拜、早上的赞美全部的来献给你，愿达到你的面前，成为馨香的祭。我们这时候也一起用主教导我们的祷告文，我们一起来祷告。我们在天上的父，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，愿你的国降临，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，如同行在天上。我们日用的饮食，今日赐给我们，免我们的债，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，不叫我们遇见试探，救我们脱离凶恶。因为国度、权柄、荣耀，全是你的，直到永远。阿们。大家请坐。